邻居老婆打死也不会告诉你的秘密，竟然是他。聪明人不花冤枉钱，在家省下几百块，天天被老公夸，就是这个宝贝，它能让你不走弯路少花钱。我也是买了这个之后才知道，洗衣服居然这么快乐。接下来我给大家说一个好消息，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现在厂家做活动，不到1杯奶茶钱就可以把它带回家。绝大多数的国人还在傻傻的用手洗衣服，不仅耗时间，还伤手。而聪明的人早就安排上了这款便携折叠洗衣机，便携的设计，装上就是个洗衣机，平时用来洗内衣、袜子，还有宝宝的衣物，真的是太方便了。这都什么年代了，你还在用手洗衣服吗？费时又伤手。现在的城里有钱人都在用这款高科技清洗机了，超声震动，洗得干净又省电，底部自带吸盘，只要放进水桶里就能变成洗衣机。特别是家里人多，衣服种类多，而且就靠一台大洗衣机清洗衣物的，实在是太不卫生了。备上这个多功能清洗机，家里有宝宝衣物的或者是内衣袜子都能洗干净又卫生。它是通过切换震动水流达到去污效果，出差旅行带上它，随时随地都能洗衣服。而且把它放在厨房就是一个迷你洗碗机，清洗碗筷很方便，简直就是懒人的福音呀！关键是这么好用的东西还不到1顿饭钱，想要的抓紧时间抢购吧。